鸟王的故事。森林里面有一个鸟的世界。很早以前，他们没有鸟王，没有鸟王就乱套了。大鸟欺负小鸟，小鸟和小鸟成天打架，乱七八糟。后来小鸟们商量说，我们要选出一个鸟王来管理我们的森林。选谁呢？这个时候有鸟自告奋勇的来了。第一个来的是鸵鸟。鸵鸟说，我来当鸟王，我来当鸟王。小鸟们就问他，你凭什么能够当鸟王啊？鸵鸟说，我的个子最大，我是鸟里面最大的鸟，我不当鸟王谁当鸟王啊？小鸟们说，不行不行，你的个子虽然大，但是你不会飞，不会飞的鸟怎么能当鸟王呢？鸵鸟走了。大雁来了。大雁说，我来当，我会飞，我是鸟里面飞得最远的鸟，我每年从北方飞到南方，又从南方飞到北方，我该有资格了吧？小鸟们还是不同意。小鸟们说，你虽然飞得远，但是你是害鸟，害鸟你专门吃粮食，也不能当鸟王。这个时候猫头鹰来了。猫头鹰说，我来当鸟王，我是益鸟，我不吃粮食，我专门捉老鼠，我该可以了吧？小鸟们说，你也不行。为什么？你长得太丑了，你看你身上的羽毛灰不拉几的，还睁只眼闭只眼，你看那样子，不行。猫头鹰灰溜溜的走了。这个时候孔雀来了。孔雀说，我来当，我是鸟里面最漂亮的鸟，我该有资格了吧？小鸟们还是不同意。他说，你虽然长得漂亮，可是你没有什么本事啊。再说你一天到晚就只知道臭美，在别人的面前炫耀自己，我最美，你看看，这个孔雀也走了。这个时候老鹰来了。老鹰说，我来当，我的本事可大了，我在天上飞，看到下面有个动物，我就冲上去把它抓起来。小鸟们更不同意了，就说，你虽然有本事，但是你太残忍了，太凶恶了，也不行。看来这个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怎么办呢？小鸟们说，我们不选了，选谁都有缺点，那怎么办？我们自己造，我们造一个鸟王。他们砍来了树枝，做成鸟的骨架，好来了花和树叶，做成鸟的羽毛。他们还把自己身上的最漂亮的一片羽毛献出来，放在鸟王上。鸟王造好了，它比鸵鸟还大，比大雁飞得远，比猫头鹰有翼，比孔雀更漂亮，比老鹰更有本领。那天他们把这个放到森林中间的一片草地上，然后在它的旁边，烧起了一堆篝火。那天晚上明月当空，小鸟们手拿树枝，蘸着水，然后围着这个鸟王边走边念咒语。呜哩哇呜哩哇，鸟王复活啦！呜哩哇呜哩哇，鸟王复活啦！月光一照，火光一烤，再加上念的咒语，这个鸟王真的就复活了。只见他伸伸脖子，扇扇翅膀，大叫3声，呱呱呱！小鸟们终于有了鸟王，他们围着鸟王跳起了欢乐的舞。这个故事讲完了。同学们听完故事以后，下去就要画一张鸟王，但是这个画不能照着什么鸟画，你要发挥想象，把鸟的各种优点集中在一个鸟的身上，画出一只独特的鸟来。比如说它具有
这个鸡的冠子、猫头鹰的眼睛啊，这个野鸡的翅膀、鹦鹉的羽毛啊，老鹰的爪，等等，这样组合起来就会出一张漂亮的作品。